主席、各位同仁，本院委员蒋乃馨、陈学圣、陈碧涵、吕玉玲、杨雨欣等37人，有鉴于第一期电影、电视和流行音乐旗舰计划仅剩1年，但面对韩国或大陆等强势竞争，为确保我国影视音产业竞争优势，本席等要求行政院针对第一期旗舰计划进行总检讨，作为第二期旗舰计划之规划和参考。另为保障国内影视音产业的权益，应将相关议题纳入两岸第十次 ECFA 谈判，包括独资经营等相关延伸权益问题，避免我国影视音产业在开拓大陆市场时遭受不公平待遇，让相关人才和技术能跟留台湾，是否有当敬请公决。本院委员蒋乃馨、陈学圣、陈碧涵、李玉玲。